students, teachers, and all our distinguished guests. 今年是 TCIS 第十三年举办这个国际学校的演讲比赛。每年呢，我们都有许多许多的学校还有学生参与这项盛事。那今年呢，我们有十所的国际学校，超过六十位的学生参加，是最大的一届。This year is our 17th anniversary of Chinese speech competition for international school students. Every year, we have many schools, students, and parents to attend this event. This year, we have 10 international schools and more than 60 students participating. We TCIS feel truly honored to have you here with us.各位都是我们很重要的伙伴，为了中文的教育来努力，所以呢，我想要一一的唱名感谢。Each one of you is making a lot of efforts in Chinese language education field in Bangkok. Now, I would like to take this moment to give my sincere appreciations to you. If you hear your school, please wave your hand so everyone can see your faces. First one.Glory Singapore International School. Next, Pan Asia International School. The Regents International School Bangkok. Broom School International School Thailand. Bangkok Grace International School.Trinity International School. And we also have two international schools from Malaysia. First one, Nexus International School Malaysia. The International School of Kuala Lumpur. The last one is my beloved one, Thai Chinese International School.OK, 现在呢，我们请这个 Dr. John 来为我们说几句话。Now, let's welcome our head of high school, Dr. John, to give us an opening remark. Thank you, Ms. Peggy. You know, the only word I can think of to describe this is wow. Wow. You guys are so brave.To get up in front of people and to speak is so difficult. I will tell you a story. When I was in grade six, a long time ago, before all of you were born, before most of your parents were born, okay? I'm very old. I had to do public speaking. And I had to do it because my big sister, who was supposed to do it, got sick. And she said, John, you have to do it.So, I did it, but let me tell you, my knees were going like this, my heart was going like this, and I was sweating, okay, and when it was all over, my sister said, you haven't even done the speech yet. So I know how hard it is to prepare, and I appreciate all the effort you've done. Here at Thai Chinese International School, our goal is that children should learn three languages, and learn three languages well,and be fluent in them. The future is languages. So the more you do with learning language and then getting up to speak, the better you will be prepared for the future. Our goal here at Thai Chinese International School is to make this an even bigger production over the next few years. To invite, so if you know of schools, other schools, please invite them to come and join in this competition. Every one of you is already a winner. Every single one of you is already a winner. Some just perform a little bit better on a given day. All right, so I'm very grateful to all of you. I'm grateful to the support from the Thai Chinese International School Board. We have members from the school board here. You just raise your hand, Ms. Michael. Okay, so a big thank you to our support from the school board. Very important, okay? We work together to make a better world for the future.
make this a place where children can love and enjoy education. And that's what I hope is happening at all your schools. So good luck to all of you. Thank you to Ms. Peggy for the organization. Thank you very much. Oh, hang on, my only Chinese. My only Chinese. Shay Shay. Okay, thank you, Dr. John. Following, 接下来为你介绍今天的裁判. Following, we are going to introduce today's judges. 小学组, Lower School Group, 马赛老师, 马老师. 第二位, 曾文馨老师. 第三位, 王美倩老师. 好, 请三位老师就位, 在中间裁判的位置。 中学组, Middle School Group, 罗思思老师。 第二位, 陈杰老师。 第三位, 张宏老师。 高中组, High School Group, 陈杰老师。 第二位, 邓君老师。 第三位, 王美倩老师。 OK, 谢谢这几位老师担任我们今天的裁判哦, 非常的辛苦。 Thank you for being our judges today. 另外今天我们还有五位的学生工作人员, 请你们跟大家挥挥手哦。 We also have the helpers from high school today. Please give them a round of applause.在正式比赛之前呢，我们先说明一下今天比赛的规则。第一，在两分半或三分半的时候，计时人员会响铃一声，并高举黄牌提醒，请计时人员示范。好，如果你听到响铃一声，看到黄牌，表示两分半到了或三分半到了。第二，三分钟。 四分钟的时候，计时人员会响铃三声，选手呢这时候就必须立即下台，请示范。当你听到三声的时候，你就要立即离开台上，表示你的时间已经超过了。第三，比赛过程当中，如果你要进出比赛的场地，请你在换人或换组之间行动，以免影响比赛。Before we start, here are several reminders to all participating students on the stage. The first one, when time goes to 2:30 or 3:30, you will hear ring one time and also see a yellow card. Okay, when you hear the ring and see the yellow card, that means your time reached to 2:30 and 3:30. You still have 30 seconds to finish your speech. Second, when time goes to 3 minutes or 4 minutes, you will hear ring, ring, ring 3 times, and you have to leave the stage immediately. Okay, when you hear that means your time is up, so you have to leave the stage immediately. The third one, if you want to go outside of this hall, please wait until changing time, transition time. That is to avoid any disturbance to our participating students on the stage. 现在请将你的手机调成静音，或者是震动。 OK，因为我们比赛就要开始了哈。 Now please switch your mobile phone to the silent mode or vibration mode. Hello,
知道消息后，我兴奋地在家里跳起舞来，抱着爸爸妈妈说：“我爱你们。”迪士尼乐园真不愧为一个充满童话的乐园。在那里，我看到了很多既陌生又熟悉的朋友，如白雪公主、小矮人、米老鼠，他们都神气活现地展现在我的面前。迪士尼乐园太大了，刚进去我就找不到东南西北了。在爸爸的指引下，我们首先来到了幻想世界，这真是个梦幻般的旅程。刚出炉的汉堡带着香味朝我飘来，我都忍不住想咬上一口。几颗宝石又向我飞来，我用手去抓，却不见了踪影。忽然，这个唐老鸭把一桶水朝我泼来，我吓得一缩头，却感到有水滴在我的脸上。接着，我们来到了海盗世界，这真是个恐怖的旅程。食人鱼围着我们坐的小船不可离去，他们张开大嘴巴，贪婪地看着我们。我们又来到了明日世界，我们正欣赏美丽的太空时，突然太空车飞快前行，一会儿向上撞，一会儿向下坠，它的速度越来越快，我觉得车厢又飞出轨道了。我拼命地抓住扶手，想喊救命啊，却一点力气也没有。太阳要下山了，我们还意犹未尽。再见了，迪士尼，这真是难忘的旅行，期待我们下次再相逢。我的演讲结束了，谢谢大家。
我们帐篷外面爸爸妈妈的帐篷大领着我们，我学得专心了睡袋。现在我孩子的声音叫如被找的很痛吧。第二天我跟爸爸妈妈去了动物园，还是快乐姑姑跟爸爸避嫌小雨，等等，非常开心，也很难忘。好了，我的演讲出了先，谢谢大家。好，我们谢谢三号选手，现在请四号选手上台。题目是一次难忘的旅行。什么？台湾下雪？一听到有人玩雪的消息，我羡慕到哭了起来，一直叫爸爸马上带我去台湾看雪，但是他却摇摇头。去年十二月，爸爸神秘兮兮地问我要不要去看雪，我说台湾现在没下雪呀。爸爸说台湾没有，但是日本有。天哪！听到爸爸要带我去北海道，我高兴地叫个不停。在飞往北海道的路上，我一直想象着雪的感觉，雪的味道。一抵达北海道机场，从窗户望出去，北海道冰天雪地，一大片冰淇淋世界，真是不可思议。一到外面，一阵冷风吹来，呜，好冷哦，原来是零下一度耶。不怕，我有备而来，两层外套、帽子、口罩、手套，连袜子都是厚厚两层，全身包得又密又圆，像个小胖子。在冰上走路，滑滑的，真好玩。突然，一堆雪砸向我，是爸爸偷袭我。我和妈妈马上反击，打起雪仗。后来我们去吃晚餐，在冰冷的天气吃着热乎乎的拉面，咬着香浓的冰淇淋，太过瘾了。接着几天我们住在知户湖国家公园，在美丽的湖边，我和妈妈光着身子泡在野外温泉里，空中不时地飘落片片雪花，雪花落在鼻子上时，我趁机偷吃了几口，冰冰甜甜的，真好吃。第一次打雪仗、堆雪人、雪中泡温泉、睡榻榻米，北海道之旅太令我难忘了。我的演讲结束，谢谢。好，谢谢四号选手，现在请五号选手上台。喂，老师，大家好，我是五号选手。今天我要给大家讲讲我的一次难忘的旅行。今年我们学校带我们去参观了极乐达宫殿，那里实际也是我们的家。工作人员带我们去看了很多东西，都是地也是国王发明而把它们献给泰国老百姓的。其中
有我喜欢的吉乐达奶片。是的，这就是传说中中国旅客最爱买的奶片，不管谁来到泰国都会买到泰国家去，它真的很好吃哦。之后我的爸爸妈妈还带我到了皇宫去祭拜第九世国王，虽然那大热天要等好几个小时，可我能看见大家的眼睛里是充满着希望。大家来祭拜也是因为大家对第九世国王的恩德感激不尽。说实话，像我这样八岁的小孩对国王是有距离的，因为我出生的时候他的身体已经不太好了，不能工作太多。可谁知道他发明的东西却离我很近。我妈妈说，前几年曼谷大发洪水，我们家为什么没有被水淹呢？是因为第九世国王想出来一种办法，叫做猴腮，就是把几块土地做成猴子的胶囊一样，可以积水而慢慢流出，这样那里附近就不会被水淹了。他为老百姓做了很多好事，而不是为了他自己。我们学校也一直用第九世国王的教诲来教学生，比如同情、感恩、坚持等等，希望学生长大后会为社会做贡献。就像他登基时曾说过，吾将以德治国，惠施罗人民造福。这四十年来他一直按照这句话来做，成为一位伟大的国王。我也会跟着他的脚印走，向他多多学习。人生好比一次旅行，我的这次旅行让我学会了第九世国王一辈子对泰国的贡献。感谢爸爸妈妈和学校对我支持，让我更深的认识国王。感谢各位评委老师和各位选手，让我有机会跟大家分享这次难忘的旅行。谢谢大家。现在我们请六号选手上台。尊敬的评审，亲爱的老师，亲爱的同学，大家好，我是六号，我是六号。今天我要演讲的题目是一次难忘的旅行，一次难忘的旅行。我最难忘的旅行是和家人去日本，那是全家人第一次有机会以开车自助旅游的方式去认识一个国家，也是全家第一次有机会体验好几个非常棒的温泉度假村。这其中风景最优美的是宝川望泉阁户外温泉度假村。我们刚到宝川望泉阁户外温泉度假村的时候，正好是大雪纷飞的冬天，因为有半天的时间我们可以在户外玩，我们只能选择坐雪橇转来转去。很可惜我们没有足够的时间可以去滑雪，尽管如此我和弟弟也是玩得非常开心，觉得坐雪橇也很好玩。那天晚上虽然很累，但是睡得很香甜。然后我们去水果草莓园摘草莓，我们只有短短半个小时的时间进行采摘和品尝草莓。采进草莓园一半的时间，弟弟就乘着圆滚滚的肚子说，妈妈妈妈，草莓太美味了，太好吃，
我的胃都快爆炸了，哈哈，我也是这么觉得。这次去日本的旅行对我来说不单单是难得的体验，更是和家人共度美好的时光。我要去日本一次呢，谢谢大家。谢谢六号选手，现在请七号选手上台。选手，现在请八号选手上台。尊敬的各位老师，亲爱的同学们，大家好。今天我的演讲主题是一次难忘的旅行。我和我的家人经常出去旅行。上个月我们去了海边，这次旅行让我非常难忘。一大早，妈妈就把我和弟弟叫醒，洗漱完毕，吃完早餐后，爸爸就开车带着我们一家四口去海边。在路上，我们有说有笑，时间过得很快。一个半小时后，我们就到了。那时候天蓝蓝的，水也是蓝蓝的，沙滩上人不多，我们就先去换上了游泳衣。然后我和弟弟都迫不及待地跑到海里去玩水，海水很清澈，像透明的果冻，而且还很温暖。
白色的浪花一波接着一波拍打着沙滩，我和弟弟一起打水仗，互相朝着对方的身上浇水，真的好好玩。我和弟弟在水里玩累了，我们就先去捡贝壳，那里有各种各样五颜六色的贝壳，有白色的、蓝色的、紫色的、粉色的、红色的，还那里有各种有扁扁的像扇子，有尖尖的像陀螺，有的像星星，还有奇形怪状的贝壳。我和弟弟捡了好多好多。午饭时间到了，妈妈叫我和弟弟去吃午餐。那里有好多好吃的，有烤螃蟹、炸虾、烤鱿鱼，还有贝壳和蔬菜沙拉。我最喜欢吃蔬菜沙拉了，我吃了整整两碗呢。吃完了午饭，爸爸就去海里游泳，妈妈还是像早上一样躺在沙滩上晒太阳。我和弟弟又一起堆了沙堡，我还把弟弟整个埋了起来呢，真的好有趣。美好的时光总是过得很快，看完了日落我们就回家了。那一天我们都好开心，每个人的脸上都扬着幸福的微笑。我的演讲结束了，谢谢大家。好，谢谢八号选手，请九号选手上台。 Number 9请上台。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九号，今天我要讲一个难忘的旅行，一个难忘的旅行。记得去年暑假，我们一家人去了猴桥动物园，那里可好玩了。我看到很多动物的表演，我觉得很有趣。第一个表演是企鹅秀，有很多企鹅一起出来，他们一起走路，一起游泳。企鹅游泳的速度好快哦，这边还排队跳下水，那边一只一只的上了岸。当他们一起走路的时候，屁股一扭一扭的，抬头挺胸，好像在说：“看过来，看过来，看我多神气啊！”企鹅走路的样子让我觉得好可爱哦。另外一个我觉得很有趣的表演是鸟的表演。爸爸把鞋放在手上，一群鸟飞过来，从我爸爸的手上拿到鞋。飞了一圈以后，那只鸟又飞回来，把钱还给我爸爸。好聪明的牛啊！我最喜欢这个表演。接下来，我们一家人还是看了狮子、老虎、猴子、大象、梅花鹿和长颈鹿。最后，我们一家人说说笑笑，依依不舍地离开了猴桥动物园。我心想，我们一定要好好保护动物，要不然哪来这么美好的地球呢？这真是一次难忘的旅行啊！谢谢大家。谢谢九号选手，现在请十号选手上台。Number ten。大家好。
我是 Kirk， 来自曼谷国际基督学校。今年是随我演讲的题目是一次难忘的旅行。八岁的时候，我和家人一起去了长滩岛。长滩岛是菲律宾中部的一个美丽的小岛，也是我第一次和外公、外婆、妈妈还有妹妹一起旅行的地方。那是我最难忘的一次旅行。出发的那天，我很开心，因为我喜欢坐飞机。坐飞机从马尼拉到卡蒂克兰，有一个小时在飞机上，我看到了像棉花糖一样的白云，看到了离我很近的小鸟，还看到了蓝色的大海。长滩岛的沙子是粉白色的，空气也很软。我喜欢和妹妹在沙滩上玩。长滩岛的海水很干净，我忘了浮潜在海底。我看到了许多珊瑚和小鱼，我非常开心。傍晚的时候，我们会一起坐在沙滩上看日落，海边的日落特别美丽。我喜欢这次旅行，这是我第一次和家人一起出去玩。我希望下次还可以和家人一起出长滩岛。谢谢大家。好，谢谢十号选手。现在请十一号选手上台。各位评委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今天我要演讲的题目是我最难忘的一次旅行。我最难忘的一次旅行是二年级的时候，妈妈带着姐姐妹妹和我去日本玩。我们去看了爷爷奶奶，也去玩了很多地方。其中最让我念念不忘的是爷爷开车载我们去的海洋馆。我们在那里看到了鲨鱼，姐姐妹妹很怕鲨鱼，但是我不怕。我们也看到了头上有黑色斑点的红色大螃蟹，它们会用钳子来抓住小鱼，然后一口一口地慢慢吃掉。那里还有会在黑暗里发光的水母，飞得很高的飞鱼。我们也看到了很多像餐桌那么大的灰色的鱼。我们也看到了海龟，它们在海水里游泳，游得又快又优雅，漂亮极了。我甚至伸手进水缸里摸了章鱼，章鱼软软的，好像果冻一样。我也摸了鲨鱼的小宝宝，小宝宝才这么小，游得比较慢，也不咬人。它们的皮肤摸起来很光滑，姐姐、妹妹和我都不怕小鲨鱼。我们要爱护大自然，爱护海洋生物，也要给他们一个温暖的家。这就是我最难忘的一次旅行。我要谢谢妈妈，谢谢她不辞辛劳的一个人带着三个小孩去日本。因为他们的付出，我也要谢谢爷爷奶奶，谢谢他们开车载我们去的海洋
很多好玩又漂亮的地方，我才能够经历如此难以忘怀的日本之旅。谢谢大家。谢谢十一号选手，现在请十二号选手上台。大家好，老师好，今天我的题目是一次难忘的旅行。我那一天上飞机去新加坡，我很紧张。我后来不紧张了，因为我的家人和我去。还有，飞机上的面包很好吃。到了新加坡，我就去了环球影城。环球影城里面有我最喜欢的变形金刚大黄蜂在跳舞，我看到他在跳的时候，我立刻跑去跟他拍照片。拍完照片，我就去了侏罗纪公园。侏罗纪公园里面有很多恐龙，有些恐龙在大叫哇哇，有些恐龙在喷水。离开环球影城的时候，我们就去了月狮公园。月狮公园里面有一个月狮，它月狮是新加坡的标志，可惜它坏了，喷不出水来了。我想有一个人拿一个石头进去它的嘴巴，它的嘴巴就堵住了。离开月狮公园的时候，我们就去了唐人街。唐人街里面很热闹，还有在唐人街我们吃到我们的晚饭。我们的晚饭是羊肉和饺子，羊肉和饺子很美味，我吃到快要走不动了。我希望我下次可以和我的最亲爱的家来新加坡，和我亲爱的家人再来新加坡看月狮喷水，和再来新加坡吃羊肉和饺子。这就是我的难忘的旅行，谢谢大家，再见。好，谢谢我们十二号选手。现在呢，外语组已经全部都比赛完毕，现在请台湾及中国大陆籍的小学组一号到八号坐到这个位置来。Okay, now it's our lower school Chinese native speakers group. 现在我们欢迎一号选手上台。尊敬的各位评委老师，亲爱的同学们，大家好，今天我演讲的题目是我与电脑。如果要说起电脑的话，我可是无所不知无所不会。好了，咱们闲话少说，让我来给你们讲讲我与电脑的缘分吧。爸爸妈妈每天在电脑旁工作，但我不知道
是电脑游戏，变幻莫测的画面，有趣刺激的音响，深深吸引着我。随着各种游戏软件，走马灯似的被我征服，那种胜利感和满足感充斥着大脑的每根神经。近来我一味的玩游戏，我的近视更加严重了，成绩也每况愈下，爸爸妈妈急得要命，可我依然玩得一发不可收拾。在妈妈的强烈抗议下，我又开始学习电脑图画，从在屏幕上信手涂鸦到精雕细琢，一幅幅得意之作同样让我欣喜若狂。电脑是一个无穷尽的世界，你可以尽情的创造，在这里你可以结交到更多的朋友，学到更好的技术，当然还有网络上最基本的通讯手段，以及许多课本上学不到的知识。自然在计算机的知识里面，那只不过是点点鸡毛蒜皮而已。液晶于勤而荒于嬉，形成于思而毁于随。现在的我不再沉迷于电脑游戏，我学会了合理利用，驾心里纵情笑傲江湖。现在的我不再沉迷于电脑游戏。亲爱的朋友们，你们与电脑之间又有哪些有趣的事儿？一起来分享吧。我的演讲结束了，谢谢大家。谢谢一号选手，现在请二号选手上台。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二号。我今天要演讲的题目是《电脑与我》。现代社会科技发达，电脑是人人家中的必备品，平常会用的工具，我很多时候都要用到电脑，不论在学校或是在家里都会用电脑，它是我们不可或缺的工具。我用电脑收信发信、查资料、写作业、玩游戏，因为用电脑找资料又简单又快速，而且可以轻松知道世界各地的讯息，并且有图、有文、有影片，让我很容易了解很多事情。电脑，我用电脑，我们家还用电脑跟台湾的家人视讯联系。除了互通消息，还消解了我们想家的思念，更维系住远端亲友的感情。我们在日常生活中也在很多方面运用电脑，例如我陪妈妈订高铁票换机票，我找想去的游乐场看游戏机等等。用电脑使我们的生活更加便利，更加有趣而丰富。虽然电脑带给我很多好处，但也不能忽略它的一些缺点。如果我太依赖电脑，它会使我懒得用头脑，我的思考能力就会变差变慢。还有，如果我太沉迷电脑游戏，更会让我无法专心课业，甚至近视加深，导致健康状况不佳。所以我还是要学着管好自己，适度的使用电脑才好。电脑是我们现代人很重要的工具，我们利用它完成很多很难的工作。未来还要提升使用电脑的技巧和能力，必须完成更多的需求和任务。电脑永远是我的最佳方式。谢谢大家。
好，谢谢二号选手，现在请三号选手上台。
来帮助人类生活、学习、成长。未来，我想通过自己的努力，让电脑做个好朋友，帮人类做更多的事情，比如自动汽车驾驶、超光速飞机、超高速地铁、电子管家等等，这都是未来电脑能够完成的工作。未来让电脑发挥更大的作用，为我们提供更美好的生活。谢谢大家。谢谢四号选手，现在请五号上台。五号选手，现在请六号选手上台。大家好，我是六号选手，今天我演讲的题目是《电脑与我》。说起电脑，我可不陌生。我家有部笔记本电脑，有时我爸爸妈妈用，有时我自己用。在学校我们也有电脑课，目前学习的是电脑的基本使用方法。电脑就像是我的朋友，
有空的时候我会玩玩电脑游戏，电脑上有很多游戏可以玩，可是我妈妈说并不是所有游戏都适合你玩，选对了游戏电脑就是你的好朋友，选错了游戏例如血腥暴力的它就是你的坏朋友。我听妈妈的话只玩益智游戏，我要让电脑做我的好朋友，电脑还像是我的老师，每当我有不懂的问题我会去问妈妈，妈妈就会直接启动电脑输入我的问题给我看视频讲解，有时候找不到视频了妈妈就会照着电脑里的网页读文字给我听，因为我还不能识很多字。有一次我问妈妈为什么有白天和黑夜，妈妈笑了笑像往常一样打开电脑对着键盘噼里啪啦几下，又出现了一个小动画讲解白天和黑夜，我一下子就看明白了。就这样通过电脑我学到了很多知识，我觉得电脑很神奇是万能的，可是妈妈又说了电脑的用处比你知道的多得多了，电脑的确是万能的，但是要看什么人在用，如果是给电脑专家用它就可以派上很大的用场解决很多问题，如果是给普通人用它就只是聊天购物查资料的工具。如果你想成为电脑专家你就要好好学习刻苦钻研，我希望我能成为电脑专家，让电脑能为我和我的家人充分的发挥作用，因为我爱电脑更爱我的家人，谢谢大家。谢谢六号，现在我们请七号选手上台。大家好，今天我要演讲的作文是《电脑与我》。大牛，时间到，不要再玩电脑了！随着老妈的一声大吼。我回过神来，自从我有了一台电脑之后，我和妈妈彼此展开了电脑之战，我则更是与这个方头方脑的东西结下了不解之缘，它成了我的小助手，有时候我遇到困难时我会不由自主地打开电脑寻找答案，只要我轻轻地点击一下鼠标，我所想要的东西就会呈现在我眼前，真是秀才不出门，尽知天下事。记得当我第一次用电脑做幻灯片的时候，我还是一只菜鸟。有天学校布置作业，要我们用电脑创作一个首映历史的幻灯片。我首先上维基查了查资料，然后做了一个彩色的首映标题，加了一些图片作为装饰，然后呢我加了一些手影的资料，在查资料的过程当中我还学到了一些知识，比如手影的由来，手影只需要一烛或一灯甚至一轮明月就可以展开巧思，真是太有趣了。搞笑的是当我快做完的时候我却忘了保存，唉，我又得重来一次。做完后觉得不是特别美观，但大大增强了我的信心。电脑丰富了我的生活，增加了我的知识，开阔了我的视野。它好处多，但坏处也多。好处与坏处只有一线之隔，往往是失之毫厘，差之千里。我会尽量约束自己，上网亦是如此，上网有着天使般的魅力，但也有魔鬼般的毒爪，我要紧抓天使的翅膀，健康上网，快乐学习。我的演讲讲完了，谢谢大家。谢谢七号选手，现在请八号选手上台。
台新电脑，那是一台银白色的苹果电脑，很漂亮。新电脑的东西很多，很快。谢谢我们的八号选手，小学组的比赛到此结束哦。我们现在要请下一组是中学组的学生的比赛，请裁判结算成绩。结算完毕之后呢，麻烦把成绩送回计分计时的同学。好，我们现在请中学组其他国籍坐到台前来，按照号码1号到13号。If you are participating in middle school other nationality, please come up to the stage and be seated here, and in order from number 1 to number 13.国语班坐定了，对吗？现在我们邀请中学台湾籍中国大陆籍组的1到7号，哦，抱歉，是1到10号，接下去外语班往后坐。
OK， 请参加中学组台湾及中国大陆籍的学生一到十号，接着外语组往后坐，从一号、二号、三号坐到十号，他们后方。我们这个组别很大哦，所以我们一次把他们座位坐定。对，中学母语组一号到十号，坐在外语组的后方。好，我们比赛开始。现在是中学其他国籍组。Now, let's welcome the participating students in middle school other nationality. Number one, 请一号选手上台。抱歉。忘记我们的裁判了，请中学组的裁判思思老师、陈杰老师还有张红老师就位。好，桌上应该要有两张的裁判单。那先上场的是我们的中学外语组，接下来才是中学的母语组。好，所以我们等待一下陈杰老师。那个 Glory International School 在哪里？你们有陈杰老师的联络方式吗？ Like, can you contact the teacher 陈杰老师？好，请裁判老师看一下桌上是不是有两张的裁判纸。OK， 先上场的是我们的中学的外语组，请老师圈选。然后下一场的话是我们的中学的母语组。好，现在我们请第一号选手上台。我从没经历过草长莺飞二月天的春季，也没体会过秋风秋雨愁少人的秋天，更别提那胡天八月即飞雪的冬天了。在我的世界里只有夏天，很热的夏天，非常非常热的夏天。因此我从小就对冰天雪地有一种莫名其妙的向往。八岁那年，当妈妈问我想要什么生日礼物时，我毫不犹豫地说，我想去韩国滑雪。盼望着盼望着，那一天终于到来了。旅行的前两天，妈妈玩得不亦乐乎，而我的心却早已飘到滑雪场去了。我一直缠着导游欧巴问，我们什么时候去滑雪啊？
第三天终于去到了滑雪场，我迫不及待地跳下旅游车，像离血的箭一样冲了出去。映入眼帘的是一片白茫茫的冰雪世界，滑雪场里已经有很多人在追逐嬉戏，我恨不得像他们一样在雪地上自由自在地飞舞。滑雪真是看着简单，做起来难。我摔了一跤又一跤，两腿举不起来，胳膊使不上劲，完全控制不住速度。我摔得鼻青脸肿的，半天都爬不起来。看着别人身轻如燕的自由穿梭，我忍不住哭了起来。我不玩了，这雪橇欺负我，哼！妈妈来到我身边对我说，这么一点小小的困难就把你征服了。听了妈妈的话，我站了起来，心里对自己说，我绝不做失败者，摔倒了爬起来，再摔倒再爬起来。终于摔倒的次数也越来越少了。这时韩国欧巴捧着一个蛋糕向我滑过来，顿时四周响起了生日歌，妈妈给了我一个惊喜。这次生日旅行不仅让我圆了一个冰雪梦，还让我明白了不能遇到一点困难就退缩，只有坚持不懈才能享受成功的果实，是我这次生日旅行最大的收获。爱拼才会赢。我的演讲结束了，谢谢大家。好，谢谢我们的一号选手，现在请二号选手上台。哦，未到。好，现在我们请三号选手上台。大家好，我是三号选手，我叫刘英英，今天我的演讲题目是我的生日愿望。我想从小孩到大人，每个人都有一个生日愿望。我的生日愿望是去英国伦敦旅游。你可能问我为什么呢？你们看过《哈利波特》这本书吗？当我把《哈利波特》第一次看，我觉得它和其他的书一样普通，我甚至觉得它是一个无聊的小说。当我把《哈利波特》全部看完，我发现我说了，《哈利波特》把我带进了一个神秘的魔法世界，我爱上了这本书，所以我很想去看看它的登山地伦敦。J.K. Rowling 哈利波特的作家是一个优秀的作家，书中里每个角色都刻画得很深刻，所以我常常在读哈利波特时忘记了时间。哈利波特不仅仅给我了快乐，阅读的同时给我了新的单词啊，新的句型，还提高了我的英文水平。当我把《哈利波特》看完第一部后，我去看了电影。我想知道书里和电影里有什么相同的不同的地方。我知道书里的所有魔法、魔杖、魔镜都是假的，但是我梦想他们是真的。如果我真的去英国，我的梦想一定会成真，因为电影里很多地方是在英国拍摄的。我还可以去教省大学哈利波特的巫师学校，就在那儿。我还可以拍很多照片，还可以买关于哈利波特的 T
纪念品。顺便我还可以听听郑总相声。谢谢大家。好，谢谢我们的三号选手，现在请四号选手上台。各位老师、同学们，大家早上好，我是四道。今天我演讲的题目是我的生日愿望。每个人都有自己美好的愿望，有许是庆祝生日的时候，当熄灭蜡烛的那一刻，我们都会默默地数下自己生日愿望。我的生日愿望很简单，是从的生日愿望每年，就是我希望爸爸妈妈、弟弟和我有更多的时间互相陪伴。爸爸的工作很忙，经常加班和出差，有时候我和弟弟都睡了，爸爸还没加班回家。有时候我和弟弟没起床，他就是他的公司了。每次是妈妈带我出去玩，给我做饭，给我们洗衣服。一天下来，妈妈都会很累了。所以我的生日愿望是，就是希望爸爸有更多的时间陪我和弟弟和爸爸。我的生日快到了，前几天爸爸问我，你今年的生日愿望是什么？你生日我可能不在家，我帮你提前生日愿望呢。我听了爸爸的话，我很难过。我说我每年的生日愿望是爸爸在家和我和妈妈和弟弟在互相陪伴一起。爸爸听了半天没有说话，后来他抱着说：“好的，我不出差了，再互相陪伴你们。”我很开心，因为爸爸和妈妈一起互相陪伴我，在我的生日。谢谢。好，谢谢我们四号选手，现在请五号选手上台。大家好，我是五号选手，很高兴能参加这次的演讲比赛，希望通过这次比赛我能得到锻炼和成长。今天我的演讲题目是生日愿望。每一个孩子都有一个或几个美好的生日愿望，你们知道我的生日愿望是什么吗？那就让我给大家说一说吧。今年的生日我许了三个愿望。我的第一个愿望是有一张永远花不完钱的信用卡。首先，我会给爸爸妈妈买一个大的房子，让他们不用工作了，在家享福。当然，还有我自己要买很多漂亮的鞋和书包。
我还会去环游世界，我要去很多国家旅游。我的第二个愿望就是读很多书，学很多的知识。如果没有知识，不会说其他国家的语言，旅行时沟通就会很不方便。所以我希望自己能够掌握每个国家的语言。我的第三个愿望就是将来我要成为一名空姐，翱翔宇宙空，这样我可以实现我环游世界的梦想啦。可是这样美好的愿望怎么才能实现呢？那就只有一丝不苟学好基础知识，不要浪费学习的宝贵时光。从现在做起，从小事做起，从身边做起，向着美好的目标前进。让我们为我们美好的愿望加油努力吧。最后我要感谢我的学校老师，还有我最爱的妈妈，始终如一的支持我学习中文，谢谢大家。好，谢谢五号选手，现在请六号选手上台。大家好，今天我要演讲的题目是生日愿望。生日是一年才庆祝一次的，如果今年的生日过了，就要等到明年了。我相信每个人在过生日时都会许下一个生日愿望，有些人可能会希望可以得到自己想要的生日礼物，有些人可能会希望可以学业进步，还有些人可能会希望可以不用考试。我的生日愿望很简单，是一个普通又平凡的生日愿望。我希望可以见到一个人，那就是我的爸爸。我爸爸是一名商人，他平时工作都非常的忙碌，很少有时间陪我们一家人在一起吃饭或在一起聊天，更何况是去购物中心逛一逛呢。有时候爸爸会到国外出差，小则两个星期，多则一个月。哥哥又在学校住宿，所以在这段时间家里就只会剩下我、妹妹和妈妈三个人。还记得有一次爸爸带我到动物园玩，那时候我还小，是在7岁，我们一起看动物、骑大象和买纪念品。虽然那只是短短的几个小时，但却是我人生中最美好的时光。但是自从那次以后，因为爸爸工作的缘故，我们就很少在一起出去玩了。我的生日愿望就是如此的简单平凡，我希望爸爸能好好的陪我。对其他人来说，我可能是一个不孝顺的孩子，但是他们并不知道爸爸对我来说是多么的重要。我希望爸爸能放下工作陪我，我还希望爸爸能陪我吃一顿饭，我更希望爸爸能实现我这个简单的生日愿望，谢谢。谢谢六号选手，现在请七号选手上台。尊敬的评委，亲爱的同学们，大家好，今天我演讲的主题是生日愿望。很多人的生日愿望都是希望想得到梦寐以求的生日礼物，而我的生日愿望却有所不同。我的生日愿望仅是希望我自己的父母身体健健康康，天天开心地度过每一天。可问题来了，如果我希望他们开开心心度过每一天，我就不能惹他们生气，因为那样的话他们还会减短寿命。而我会在我生日的那天陪他们聊聊天，帮他们捶捶背，做一些自己力所能及的家务事儿，
因为我知道父母，我生日的那天是父母的受难日，也是他们最期待的一天。在我13岁的时候，我属于青春叛逆期，当时的我就像发疯的公牛一样，只要父母多说我几句，我就会不耐烦，就会与他们发生言语上的冲突。可现在的我想了想，可现在的我来到异国他乡求学，常常会换位思考，我有什么资格与他们发生争吵，我又有什么资格不耐烦呢？也许我一句忤逆的话会让他们伤心很多天，也许我一次与他们的争吵，他们的心会比刀割还心痛。所以是谁在夜深宁静的时候为我把被子悄悄地盖上的？又是谁辛辛苦苦把我养大的？又是谁把我带到人世间来的呢？这一切的一切都是因为父母，因为父母现在所做的一切都是因为我有希望我有个美好的将来。可我呢，我又为他们做了些什么？随着时间慢慢的流逝，我们在一天天的长大，他们也在一天天的老去，也是时候该想想自己是如何照顾父母的了。也是时候该想想自己是如何照顾父母的了。我也希望大家在生日的那天，而不是一味的去索要一些生日礼物，而是多陪陪父母，多帮他们捶捶背，陪他们聊聊天，做一些力所能及的家务事。一定别等到树欲静而风不止，子欲养而亲不待的那一天。谢谢大家。谢谢7号选手，现在我们请8号选手上台。大家好，我是朴泰宁，今年15岁，来自曼谷国际基督学校。我演讲的题目是生日愿望。我们都有愿望，一个可以实现，一个不能轻易实现。愿望成真的过程并不是免费的游戏需要。我们的努力有时需要父母的帮助，有时需要父母的帮助，有时需要金钱的支持。在生日的那天，我们游戏机在生日的那天，我们游戏机谢谢。好，谢谢我们8号的选手，现在请9号选手上台。各
各位评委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九号选手，再过两天就是我的生日了，爸爸妈妈总是很宠爱我，我要什么他们就给我买什么，但是我从来没有为爸爸妈妈做过什么，我想过生日就意味着我又长大一岁了，今年的生日我要许个特别的生日愿望，我想和爸爸一起在我们这个小花园里种三棵树，这三棵树分别代表三个生日愿望，我也要给这三棵树取三个名字，第一棵树叫做孝顺树，我要好好孝顺我的爸爸妈妈，爸爸说我的生日就是母难日，那天妈妈受了很多苦，我要感谢我的妈妈，今年的生日我不要礼物了，我要孝顺妈妈，我要给妈妈做一顿晚餐，我要做一份水果沙拉，再煎一碗妈妈方便面，以后我要帮妈妈好好照顾弟弟，自从弟弟出生以后我总是跟弟弟争宠，有时候我还要欺负欺负他，我再也不会了，我要当一个好哥哥，和妈妈一起爱我的弟弟。第二棵树叫做学习树，我希望我的中文会越来越好。第三棵树叫做和平树，我的老师告诉我，在泰国从来没有战争，我知道在这世界上还有很多小朋友因为战争失去了自己的爸爸妈妈，我希望世界和平，也希望战争中幸存的小朋友不要伤心，因为还有很多人会爱他们帮助他们。孝顺树、学习树、和平树，这三棵树就代表三个生日愿望，我相信明年的生日我可以成为一个更好的自己。最后我要感谢我的妈妈，虽然她不会说中文，但是今天她还是来到这里支持我。我的演讲完了，谢谢。好，谢谢九号选手，现在请十号选手上台。各位老师们、同学们，大家好。五月六号在我的生日会里，最重要的就是生日蛋糕和生日愿望。请问，当你们许一个生日愿望，你们会想到什么呢？如果是我的话，我会说我非常想要的东西，比如说那时候在店里看到的那一个衣服，也有可能是我现在非常想要吃的冰淇淋。可是，在人生之中，最重要的才是东西吗？我们想要的并不是我们需要的，这是我妈妈告诉我过。东西只给我们瞬间的快乐，不会给我们人生的快乐。那如果是你，你也会说你想要的是东西吗？我就现在我如果是现在，我会说我现在不需要东西。有一些事是没有办法来用钱财买到的，比如说你的朋友、你的家人，也有可能是知识。所以我从小时候，我爸爸妈妈告诉我好好学习，知识也他们也告诉我过，知识是一生的财富，知识赢过金子、银子。如果战争发生时候，你也没有办法带着金子跑，因为他们会给你带来危险。如果你有知识在你头脑里，你不用带着他们，他们会跟随你，然后他们会帮你脱离危险。所以我这年的生日愿望，我会说我想要更多的知识，我希望找知识是变成我的学习的动力，帮助我的未来。谢谢大家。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
好，谢谢十号选手，现在请十一号选手上台。的题目是生日愿望。如果你问我一年之中最期待的日子是哪一天，我想我会毫不犹豫地说是生日。从以前到现在，我已经过了十几个的生日，每年的生日都很不一样，因为一年过一年，我长得又更大了。我还记得当我小的时候，我的生日愿望总是让爸爸妈妈买很多的礼物给我。我最喜欢的礼物就是玩具，因为我很喜欢玩玩具，各式各样的玩具都让我非常爱不释手。不过随着年纪的增长，我的生日愿望也与小的时候不一样了。现在的我都不想玩玩具了，取而代之的反而是希望我的家人、朋友、老师们都健康快乐、万事如意。当然我也希望我能考100分，去参加比赛的时候也得到第一名，因为这样的我爸爸妈妈会觉得很开心，以我为荣，他们也会觉得我的想法与以前不一样了。是啊，因为我已经长大了。在我生日的那天，我会在许愿的时候告诉妈妈，我很高兴的能成为她的女儿。我会对她说，我很感谢她，因为是她生下了我。我会对我的爸爸妈妈说，你们是最好的父母，谢谢你们照顾我、养我和教育我，更谢谢你们的努力工作，所以有能力让我在一所很好的学校里学习，学习很多知识，吃很多好吃的食物，还因此交了不少的好朋友。总之，生日是一个让人开心的日子。我们可以邀请很多朋友来家里玩，吃很多好吃的食物，许很多愿望，还可以拿到很多的礼物。不过在这么多好玩的事情中，我觉得最重要的是要对爸爸妈妈说谢谢你们，因为如果没有爸爸妈妈，就没有现在的我。所以我最真挚的愿望就是希望他们能够健健康康、永永远远地跟我在一起。我的演讲到此结束了，谢谢大家。好，谢谢我们十一号选手，现在请十二号选手上台。各位评审老师、同学，大家好。今天我要演讲的题目是生日愿望。生日是我14年前的降临，生日是我母亲这辈子最痛苦的回忆。一年年的生日是那么的刻骨铭心，被时间记住，留下了许多东西，也改变了许多东西。每年生日前夕，我都会躺在床上兴奋地翻来覆去，难以入睡。而到了生日当天，我又会欣喜若狂，并且天马行空地想象着今天收到的生日礼物会是什么样的礼物呢。生日的三步骤不外乎就是唱生日快乐歌、许下生日愿望、吃着生日蛋糕。而其中我最喜欢的就是许下生日愿望，因为许愿可以把我心中所想的对着天许下来，
那种许完愿望的感觉，就像在寒冷的冬天里喝下一杯暖乎乎的热可可，满足极了。即使许下的愿望不一定会实现，等我也会因为许下了愿望而感到乐淘淘。每年生日，我都会希望能提高自己的学习成绩，交到更多的好朋友，并且让我的家人身体健康，长命百岁。然而，最近战争不断的发生，看着那些无家可归的人们，他们受到战争的影响，没有住处，甚至被饿得饥不择食，他们激起了我的同情心。看着他们，我感到非常难过。再回头看看我每天的生活，在家里安闲自在，饱食终日，跟这些难民相比，简直是天差地别。正因如此，我今年的生日愿望是为了别人，而不是为了我自己。我希望这个世界上不会再有战争，人们也不会因为受到战争的影响而受苦。此外，我还希望时间能治愈那些受到伤害的心灵，安抚他们，让他们心理刚强。我知道我这个生日愿望不可能会在一夜之间实现，但我还是希望我这个世界和平的愿望终有一天能够成真。我的演讲到此结束，谢谢大家。好，我们谢谢十二号的选手，现在请十三号选手上台。大家好，今天我要演讲的题目是生日愿望。我最喜欢过生日了，每年到了生日的那天，我最期待也最开心的事，就是看着蛋糕上插满了许许多多的蜡烛，然后许下生日愿望，最后再一口气把蜡烛全部吹熄。哇，多么开心啊！我想每个人生日的时候都会许愿，虽然愿望不一定会实现，但这个生日愿望对寿星来说意义可是很大的呢。我是一个既爱幻想也勇于冒险的人，有时我看着窗外的小鸟自由自在地飞翔，多惬意呀！我实在很想体会飞的感觉，所以我第一个生日愿望，我希望能够在天空中飞翔，体会那种脚碰不到的感觉。我第二个生日愿望比较实际，我会办一个生日会，而这个生日会跟一般的生日会不太一样。我会要求我的朋友们全都要穿着漂漂亮亮的晚礼服出席，然后在这个生日会上没有座位可以坐，大家只能站着聊天和站着吃甜点，最后连唱生日快乐歌和吃蛋糕都是用站着的，多有意思啊！这两个生日愿望藏在我的心里好一阵子了，我把它当作一个梦想，也不觉得能够实现。没想到有一次跟妈妈提起时，妈妈竟然告诉我说，有可能只要我去玩高空跳伞会从飞机上跳下来，就能体会跟鸟一样飞的感觉了。而宴会式的生日会，妈妈也说只要我再大一点就一定能办的。经过和妈妈聊完以后，我终于知道所有的生日愿望都可能实现，只要你去好好的计划，去想，一步一步的安排。以上就是我的生日愿望，我的演讲完毕，谢谢大家。好，我们中学其他国籍组比赛完毕，现在是中学组台湾及中国大陆籍。
现在我们请一号选手上台。尊敬的评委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音乐敲响新年的时钟，走在寒冷下雪的夜空，迈着火柴温饱他的梦，一步步冰冻，一步步孤独，人情冷漠冻僵他的手，一包火柴燃烧他的心。我想各位老师都能猜得出我说的是谁了吧。是的，是安徒生的卖火柴的小女孩。小时候我是在妈妈的故事中长大的，每个宁静的夜晚我都枕着妈妈的故事入眠。妈妈说她印象最深刻的是她讲卖火柴的小女孩时，我都是带着泪花进入梦乡的。在千家万户欢庆团圆的大年夜，小女孩却有家不能归。在大雪纷飞天寒地冻的大街上，小女孩却穿着妈妈的大拖鞋，行人们对她不屑一顾，顽皮的孩子们百般嘲笑她，寒冷迫使她一次次的擦燃火柴。第一次她看到了火炉，她多么渴望温暖啊。第二次她看到了烤鹅向她走来，她多么渴望食物啊。第三次他看到了美丽的圣诞树，他多么渴望欢乐。第四次他看到唯一疼爱他的却已经去世的奶奶，他多么渴望疼爱啊。第五次他擦燃了所有的火柴，只希望把奶奶留住，苦苦哀求奶奶把他带去天堂。每次看到这里我都感动得热泪盈眶，我真希望能飞进书里，把它带到我家，分享我的一切。是它让我学会了感恩，学会了珍惜。每次点燃火柴，微微光芒，看到希望，看见梦想，看见天上的奶奶说话。他说你要勇敢，你要坚强，不要害怕，不要慌张，让你从此不必再流浪。奶奶牵着你的手回家，睡在温暖花开的天堂。我仅把这首歌献给卖火柴的小女孩，但愿世界上所有的孩子不再有寒冷，不再有饥饿，不再有痛苦。我的演讲结束了，谢谢大家。好，谢谢一号选手，现在我们请二号选手上台。各位评审老师、同学、嘉宾们，大家好。今天我为大家演讲的题目是一本感动我的好书，一本感动我的好书。如果你爱上了某个星球的一朵花，那么只要在夜晚仰望星空，就会觉得漫天的繁星像是一朵朵盛开的花。小王子是一本感动我的好书。这本书令我激动不已的是小王子那颗纯真的心，坦白率真的寻找爱与价值的真谛。故事开始于一个飞行员被迫降在撒哈拉沙漠等待救援之时，他遇见了一个有着金黄色头发和灿烂笑容的可爱小孩。借由彼此的对话，巧妙地表达出作者对于纯真心灵的渴望和追求。简单的文字蕴含着深刻的人生哲理，
一句一行引领着我走上成长的旅程。小王子住在的 B612 星球里，他每天细心地照顾着一朵玫瑰花。小王子在看到玫瑰花的第一眼，就难以掩饰自己的爱慕。虽然玫瑰花非常的自私又麻烦，但小王子也因为这些特性而对他着迷。这不正是陷入爱河的我的最佳心境写照。小王子与狐狸的相遇是书中最重要的桥段。与狐狸的一番对话让小王子了解，你所拥有的一切之所以特别，是因为你的用心。你的用心使你和你拥有的东西产生连结，因此它才会成为你生命中独一无二的存在。每个人心中都住着一个小王子。我期许自己在未来的人生旅途中，能保有一颗赤子之心，一颗温暖有爱的心去面对世界。最后，请让我以这段令人印象深刻的对话来为今天的演讲画下句点。一个人只有用心去看，你才能看见一切。因为真正重要的东西，只用眼睛是看不见的。我的演讲到此结束，谢谢大家。好，谢谢二号选手。现在我们请三号选手上台。好，三号选手不在，那我们请四号选手上台。各位评审、老师、同学们，大家好，我是四号参赛者，我今天要演讲的题目是感动我的一本好书。感动我的一本好书，想象一下，如果我们的生活中没有任何痛苦，也没有任何悲伤，那该有多么棒啊！所有的事情都是那么公平，那么安全，这么完美的世界，您想不想要呢？有一个世界里，那里的人们都穿着相同的衣服，住着一模一样的房子，做着同样的事情，连拍手鼓掌的动作都是一样的。那里的人不需要费心去思考，也没有任何烦恼痛苦，但是相对的也没有快乐高兴。乔纳斯是一位12岁的男孩，在没有喜怒欢乐的国度里，他是唯一拥有记忆的记忆传承人，唯一拥有饥饿、欢乐、痛苦的人。只有担任记忆传承人的他拥有特权，可以任意活动，可以说谎，可以向人提问，但是偏偏一件事不能做，那就是与人分享。在查纳斯担任记忆传承人之后，觉得这个世界太可怕了，所以他试着改变了现状。这本科幻小说叫做《记忆传承人》，作者是罗瑞斯·劳瑞。最初，当我看到这本书时，平淡无奇的封面，我一翻开，密密麻麻的文字让我不想去看它。但是，当我读第一行字时，那紧张又刺激的文章深深把我给吸引住了，让我停不下来。
在短短的两天内就把这本书给看完了。这本书让我深深领悟到，我可以自由自在、随心所欲分享我的感想是多么珍贵的。这让我好好珍惜我的生活，把它把握当下。我的演讲到此结束，谢谢大家。好，谢谢四号选手，现在请五号选手上台。各位老师、同学们，大家好。今天我要演讲的题目是一本感动我的好书。古人云：“黑发不知勤学早，白首方悔读书迟。”书是我们生活中必不可少的一部分。今天我带给大家的这本书，名字叫做《活着》。这本书主要讲述了主人公福贵一生极其悲惨的故事，接二连三地失去了自己的家人。晚年只能和一只老牛作伴，作者不留余力地向我们展示了命运是如何摧毁一个人的生活。书中有一句话，我有时候想想觉得伤心，有时候想想觉得踏实。这句话深深打动了我，因为福贵一生中经历了这么多的不幸，失去了自己的妻子和儿女，换作是我，换作是任何人，是无法接受的。但是福贵不一样，他凭借他坚强的意志活了下去。福贵和我们很像，因为他经历了人生中很多的不幸，但是福贵又和我们不像，他经历了这么多的不幸依然能坚强地活着。想想我们自己，有时候遇到一点点的困难就退缩了，就放弃了。但是看看福贵，他放弃吗？他自我了断了吗？没有，他凭借自己坚强的意志，没有放弃，没有退缩，依然活着。当我看完了这本书，真的十分的感动。我从主人公福贵身上学到了很多东西，他的坚强，他不畏惧命运，他不畏惧失败和不幸，依然坚强地活着。这些精神我们真的要好好的学习。同学们，活着意味着什么？这本书告诉了我，人的一生中一定会经历很多的不幸，但是即使有再大的大风大雨，即使有再多的艰难险阻，即使有再多的失望，也不要绝望，要像我们主人公福贵那样，不向命运低头，要坚强的活着，活得精彩，活得漂亮。好，谢谢五号选手，现在请六号选手上台。尊敬的老师，亲爱的同学们，大家早上好。我是六号选手，今天我给大家演讲的题目是感动我的一本好书。曾经的我对文字一向不感兴趣，甚至不喜欢读书，更不相信那白纸黑字会把我感动到。偶然的一天，我读到了屋顶上的小孩。五年级的时候，我的学习成绩马马虎虎，但是我不喜欢读书，每次听到读书都是百般推辞的。打个比方说，我一向都是追求趣味性的，遇到一堂无聊老式的课，我几乎都是混过去的，而那白纸黑字连一堂无聊老师的课都不如。有一天，
我们的语文老师给我们布置了一项家庭作业，读书。我当时感觉非常糟糕，为了完成语文作业，我也只好硬着头皮读了。我木然地看着书，书的第一段我就不太喜欢，人名多的让我头皮发麻。但是当我读到第五段的时候，我发现自己勉强记住了主人公们的名字。读着读着，你会有一种感觉，你想认真起来了。我有一种欲望，想要读到更多，知道更多，并且把书中人物发生的事情与自己联系到了一起。比如书中的薇拉和她的小妹为了缓解自己精神的压力爬上了屋顶，而我呢，当我遇到困难、挫折或者难过的事时候，我会不由自主地把自己锁在房间内，让自己获得一些欢快的感觉。我这样可以望着窗外慢慢想些事情，当我再次推开房门时，我又可以笑脸迎对了。我甚至感觉我可以体会到他的伤心，他们的欢乐。读完这本书，我知道了很多道理。在你伤心时，不要被伤心打败。如果你在不该伤心时浪费时间，那么时间就会浪费你。不要觉得最伤心的是自己，因为在你伤心的同时，最关心你的那个人也会为你心痛。谢谢大家，我的演讲到此结束。好，谢谢六号选手，现在请七号选手上台。大家好，今天我将通过一本感动我的书与大家分享一个姑娘用自己的努力去证明自己掌控人生的故事。在《请尊重一个姑娘的努力》这本书里，你会看到如何安抚深夜失控的情绪，如何让自己的生活变得更精彩，如何为了自己的理想生活的同时而少走弯路。作者杨希文用自己的亲身经历给予了答案。当我看到书名的时候，我就想这是一本普通励志的鸡汤，但读了之后却发现这是一本很香的鸡汤。作者杨希文是一个热爱生活、经济独立的女生，她以自己质朴的语言向我们展现了一个人在新西兰奋斗的日子。读完之后心中满满的震撼，说自己被震撼，因为一个女孩子居然有如此强大的意志力，面对孤独困难的情况下，在异国他乡撑起了自己的一片天下。她为了自己的理想身材，她可以坚持减肥，最后减肥成功。她为了自己挫败的感情放下仇恨，坦然释怀。就是因为她对生活的坚持还有渴望，深深地打动到了我。有的人说她是放着清闲的日子不过，也有的人对这个不断努力的姑娘冷嘲热讽，但越是这样，她越是坚信，就算坠入繁琐那又怎么样，我们有态度，我们有我们想要的生活，我们很独立。努力会让你看到原来自己还有这样一面，跨越重重的荆棘，爆发出巨大的潜能，可以不听从命运的安排就成了这么好的一个人。其实每个人的一生都由无数个梦组成的，有的人只把梦想停留在嘴边，而有的人就在今天每一分每一秒每一刻都在为自己的梦想拼搏着奋斗着，而这便是平凡和非凡的唯一区别。其实努力的意义并不是为了追逐金钱和荣誉，而是让你认清自己，原来自己还有这样一面，跨越重重的荆棘，爆发出巨大的潜能。同学们，相信时间的力量，相信努力的力量。现在，请你迈出那精彩人生的第一步，
去铸造那必将属于你的辉煌吧。谢谢大家，我的演讲。好，谢谢七号选手，现在请八号选手上台。尊敬的评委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今天我演讲的题目是一本感动我的好书。人最宝贵的东西是生命，生命对于我们来说只有一次。一个人的生命亦当这样度过，当他回首往事时，不因虚度年华而悔恨，也不因碌碌无为而羞愧。是的，那本感动我的好书就是《钢铁是怎样炼成的》。歌德曾说过，读一本好书就像和许多高尚的人的心灵对话。每每捧着这本书，嗅着书香之时，捻着纸页之间，我总禁不住热泪盈眶，心潮澎湃。保尔·柯察金那坚毅的脸庞仿佛出现在我眼前，我深深为他那不屈不挠的坚强性格所感动，敬佩之情油然而生。保尔是个战斗英雄，是个顽强勇者，是个敢于与命运抗争的斗士。即使他两腿瘫痪，双目失明，他依旧没放弃人生的信念，弃武从文，化笔为剑，继续与厄运抗争。他那超乎常人的毅力和执着，强烈地震撼了一个12岁幼小的心灵。理想是成功之本，坚强毅力是成功的保证。荀子云：“锲而舍之，朽木不折；锲而不舍，金石可镂。”和保尔相比，我在学习和生活中遇到的困难，简直微不足道。有何理由唉声叹气、怨天怨地？有何理由固步自封、裹足不前？有何理由不挺起胸膛，接受人生的挑战、命运的洗礼？不管将来我面前的道路是布满鲜花，还是荆棘遍野，巴尔那句“不因虚度年华而悔恨，也不因碌碌无为而羞愧”，将永远鼓励我、鞭策我，一如既往坚定自己的信念，用坚强意志战胜种种困难，去追逐属于自己的理想之梦，完成自己的价值升华。我的演讲结束了，谢谢大家。好，谢谢我们八号选手，现在请九号选手上台。大家好，我演讲的题目是一本感动我的好书。从前有一棵大树和一个男孩，男孩经常和大树玩，他常常在树上玩耍，荡秋千，摘苹果，大树很快乐。可是时光流逝，孩子逐渐长大，不常来找大树玩了，大树常常感到孤寂。有一天，孩子来看大树，他说：“我想买些东西，我需要些钱，你能给我一点钱吗？”大树没有钱，他让孩子把他的苹果摘下，拿去换钱。大树很快乐。过了一段时间，孩子再来看大树，他说：“我要成家了，所以我需要一栋房子，你能给我一栋房子吗？”大树没有房子，他让孩子把他的树枝都砍下来拿去建房子，大树很快乐。过了很长时间，孩子又来了，这次他需要
一艘船，所以他砍断了大树的树干。大树很快乐，可是心里却有点……又过了很久，那孩子又来了。非常抱歉，孩子，大树说，我真希望我还能给你点什么，可是我什么都没有了，我现在只是个老树墩，真是抱歉。孩子说，我只想找个安静的地方坐坐，我太累了。那好吧，大树说，来吧孩子，坐下吧，在我身上休息吧。于是孩子坐下了，大树很快乐。几乎每一次读到这一本书《爱心树》，我都会感动得流泪。这故事很好地描述了父母与孩子之间的关系。当我们还年幼时，父母会养育我们，陪伴我们，会为我们付出一切。可是当孩子逐渐长大向前迈进时，父母却被忘在后头。故事中的男孩只有在有需要时才会来看大树，身为孩子的我们是否也一样，只有在求助的时候才会喊一声妈呢？每一次读到这个故事，我都会害怕，害怕自己长大以后也会忘记父母的恩惠，让父母难过。希望你们也会多珍惜和父母之间的关系，谢谢。好，我们谢谢九号，现在欢迎十号选手上台。大家好，我今天要演讲的题目是一本感动我的好书。说实话，我小时候不爱看书，就爱玩电脑，要看的话我就只看漫画书。每一本漫画书都太搞笑了，什么外星人侵入地球了，一脚把自由踢出大气层。后来我感觉这些漫画书都太没意思了，那些作者都在胡扯，也不爱看了。妈妈见我不爱看书，着急坏了。为了让我喜欢上看书，她还在中国开了个图书馆，买了好多书。我天天放学后在图书馆，慢慢的我也喜欢上看书了。不过还是不喜欢看全是文字的书。后来我的一个好朋友去了美国，送我了一本书叫《皮皮鲁》。这本书讲了一个叫皮皮鲁的男孩子，他勇敢的精神让世界变得更美好的故事。比如说，他开他的汽车抓住了抢钱犯，让世界上所有的鸟都自由了。抓到了卖假货的洋鬼子，停止了世界大战二，阻止了石油进入大海等等。刚开始的时候，我连一个字都不想看，觉得这本书里全是废话。但妈妈却一直坚持每天晚上睡觉前给我讲这个故事，慢慢的我就喜欢上了。每天放学后回来，我都要看《皮皮鲁》。我读累了就让妈妈讲，妈妈讲累了我就自己读。《皮皮鲁》这个故事的作者是邓元杰。他写的故事在中国非常出名，几乎每个中国人都知道。我连做梦都想见到他，想知道到底是谁写了这一本书。而且读了这本书，我也开始爱上了读书，什么书都看。现在一直嚷嚷的妈妈主动给我带新的故事书。妈妈告诉我，一本好书可以影响一个小朋友的一生。《皮皮鲁》这本书让我爱上了读书，我也学到了皮皮鲁的勇敢，我想这种勇敢会永远陪伴我长大。谢谢大家。好，谢谢我们十号的选手。
现在中学组已经全部比赛完毕，对，请回到你的学校的座位上去。接下来是高中组，请参加其他高中组其他国籍的学生到前面来，这边按照你的号码坐好。有13位选手，请按照号码1号到13号。If you are doing in high school other nationality, please come up to the stage and be seated in order from number 1 to number 13. 这里。好，现在请这个中学母语组有高中母语组有8个选手。如果你参加高中母语组的话，请你一样坐到外语组的后方，1号到8号，按照你的号次坐好。如果你是参加高中母语组台湾及中国大陆籍组的，请按照座次坐好，坐在外语组的后方，1号到8号。高中组在表演在比赛完毕之后啊，我们会有15分钟的休息时间给大家 ，OK， 然后15分钟之后回来就开始我们的颁奖典礼，预计大概是1点15分开始我们的颁奖典礼。好，我们现在就开始我们的比赛，先邀请我们高中组的评审。陈杰老师、邓君老师还有王美倩老师请就位。好，请你们检查一下你们的桌子是不是有2张评审表，有顺序没关系，对，是不是有2张表。然后待会呢一样是高中的外语组先比，好，所以请帮我们圈选。第二张是高中的母语组，请帮我们圈选。好，我们现在就开始高中外语组的比赛。
Lower School Other Nationality。第一位选手，我们请一号选手上台。未到是吗？没有一号对吧？好，那我们请二号选手上台。Number two。谢谢，再见。好，谢谢二号选手，现在请三号选手上台。我是印度尼西亚人。最近这几年的大雪让我感觉得很不舒服，也很不快乐。印尼的大火昌盛，越南、印象、东南亚好几个国家，很多国家怪我的国家。但是你知道吗？这大火真的不是印尼人的错，那是因为有很多很大的跨国公司，利用印尼资源赚钱。无论如何，不管谁对谁错，没有人喜欢年迈，没有人喜欢不干净的空气。各位，空气污染问题越来越严重，很多国家都面对这个问题。基本上我们都知道我们的环境越来越不好，越来越糟糕。那我们应该怎么做？大会主席、平凡老师、各位老师、各位同学，我叫李佩明。我今天的讲题是如何让我们的环境更美好。
首先我们一定要知道我们怎么样帮我们的环境。即使你觉得这该做东西很小，性质不重要，那但是小小的改变一定可以有所改变。比如说买东西不用塑料袋，不要塑地吐痰，不要乱堆垃圾。你看这些事你和我都可以做的好做的。第二，教育自己也教育其他人。如果你去上网，你可以看文章，你可以读书，你可以学习环境和环境的问题。所以但是你们应该需要先教育自己，才可以教育其他人。第三，政府应该采取措施，严厉对付破坏环境的人。比如说，印尼政府应该严厉对付焚烧森林的人，不让这些事再发生。如果每个人都做出小小的改变，有耐心，有心情，还有爱心，谢谢。好，谢谢三号选手，现在请四号选手上台。尊敬的评审，亲爱的老师们，亲爱的同学们，大家好。我是四号，今天我要演讲的题目是如何让环境更美好。如何让环境更美好？众所周知，地球是我们的家，而且我们只有这一个美丽的家园。这个家园无私地提供我们各种资源，所以我们要更加的珍惜和保护它，而不是为了自己一点方便就不顾后果的肆意去破坏它。我们根本无法想象地球被人类彻底破坏后的情景，更不能奢望人类可以在迁徙到别的星球上生活。地球如果灭亡了，那么人类的命运也就终结了。所以我们亡羊补牢，为时不晚。我很幸运可以在票选世界最适合人类居住的微笑城市泰国曼谷快乐的生活。我常听爸爸妈妈说，他们小的时候在泰国，到处是鸟语花香，田园溪涧中有着他们许多的美好童年回忆。但现在的曼谷充斥着水泥、熊林，还有被严重污染的河川。从今天起，让我们大家一起来保护我们热爱的家园，还原泰国的新山绿水。那么如何让环境更美好呢？我们应该要做到减少环境的污染。首先在大环境上，
我们要减少破坏大自然，要自植滥砍森林和树木，鼓励多植树造林。其次，我们都清楚水是生命的泉源，但是现在许多地方常常出现严重缺水的问题，所以我们要节约用水。例如，我们可以用洗晒、淘米的水浇花，洗脚时用淋浴代替泡澡，刷牙时不要一直开着水龙头的水等等。最后，在生活中要养成不乱丢垃圾和减少制造垃圾的习惯，特别是减少使用塑胶袋，这样我们就可以把垃圾当成可回收的资源，回收后重复使用。我们大家一起努力吧，让我们的家园变得更美丽。让我来唱一首歌，强调我们要珍惜我们的美好的环境。人心山绿水，千年万古山川，人飞行蝴蝶自由翱翔，珍惜三分里寻找那一个世界，那是你我世世代代的归宿。我的演讲结束了，谢谢大家。好，谢谢四号选手，现在请五号选手上台。大会主席、各位评判老师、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今天这样提是如何让环境更美好？随着经济飞速的发展，很多国家牺牲环境来帮助经济发展，如今技术进步了，生活富裕了，同时我们也失去了蓝天、白云、露水等等。天空越来越灰，空气越来越差，地球生病了。根据今年2月6日的新闻，在挪威有1头个潜的鲸鱼体内有30个塑料袋，还发现了很多垃圾。我们常常听到这些新闻，如果环境一直恶化，那50年后会是一个怎么样的世界呢？各位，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义务让我们的环境更美好。我认为让环境更美好的第一步是增强环保意识。新闻媒体是人们获得环保信息的重要途径，通过媒体报道，人们会知道环境问题很严重，他们也可以知道环境问题会直接影响我们的生活，威胁我们的生命，大家就会重视。除了新闻报道，媒体也应该加强环保宣传，让人们采取行动，让环境更美好。第二，要让环境更美好，大家就从身边的小事做起。虽然我们不能马上看到效果，但日积月累，环境也会逐渐改善。比如说，节约用电、减少垃圾、减少用水、多步行、骑自行车、多坐公共交通，还有我们也可以多重视中华。现在马来西亚的很多公园在做垃圾分类，有些垃圾可以循环再使用。我相信这些诸所至劳的事情，大家都能做到。第三，政府制定，他们要
坏的，他们要公司看房审理，让执法，然后他们也可以对付违法者，还有政府也要应该，政府应该严厉执法，还有他们要让人们多用再生能源。地处妈妈给予我们很良好的环境，但我们就像顽皮的孩子破坏环境，所以我认为我们应该多一起工作，让我们的环境更美好。谢谢。好，谢谢我们的五号选手。现在我们请六号选手上台。尊敬的评审老师、参赛同学们，大家好。我是六号，今天所要演说的题目是如何让环境更美好。春天，小草随着风舞动着，花儿绽放着清香，野花盛开，五彩缤纷，宛如美丽的地毯。树木穿着绿色的纱衣，燕子哼着小曲归来，整片大地春意盎然，幻想着在这片草原上骑马奔腾。那蔚蓝的天空，一望无际的草原，是多么美妙的景象呀！你舍得毁掉这一切吗？如果不想，那么就问问你自己，我要如何让环境更美好呢？我可以改变哪些习惯来帮助环境，让我成为改变环境的一份子？以下是一些我的个人想法。首先，不要使用塑胶袋，不要买罐装饮料，出门少开车，在家少开冷气。我们要从生活的点点滴滴随手做起。第二，我们要学习回收垃圾及分类，厨余、纸张、塑胶分类垃圾可以使得环境污染降低，厨余可以喂食小动物，纸张可以做成再生纸及纸箱，塑胶可以融化了，做成模型，重新使用，多次使用。第三，如今天灾很多，例如水灾、旱灾、洪水，那么我们想要改变它，就需要积极种树。种树可以使得环境更绿意，也可以抵挡天灾，例如山崩。每当山崩时，水和土都会滑落，树木都可以挡住它。改变生态环境可以让动物的生活环境更加美好，也可以影响到人类的环境，让它更绿意。也许在这个国家，在这个城市，在今天，在此刻，环境污染并不明显，但是请你想到你的孩子、你的孙子，甚至是你的后代，他们可能因为你的自私自利而面临地球毁灭的一天。地球并不只有人类生存着，所以请你不要用你的自私来让世间万物毁灭。我
并不想让世间万物毁灭，所以请大家跟着我一起改变世界，让这世界更美好吧。我的演讲到此结束，谢谢大家。好，谢谢六号选手，现在请七号 选手上台。七号有到吗？没有。八号、九号选手上台。各位评审、老师、同学们，大家好，很荣幸今天能够站在这里给大家做讲演。在演讲正式开始之前，想问大家一个问题：如果说到环境，大家会想到什么呢？大树、小花，还是各类丰富的自然资源？环境这个词，我觉得很有意思。因为我们每个人对于环境都有自己独一无二的定义，而与我来说呢，环境可以是我们呼吸的空气、饮用的水、脚下的土地、家门前的植物，还可以是各种可爱的动物。回到我们最初的起点，人类如何让我们的环境更美好、更锦绣？基于我对环境的理解，今天想要给大家分享三个我觉得是最重要而且相对容易做到的方案。第一点是关于垃圾分类，虽然垃圾很难减少，但是我们可以把它进行合理分类。如果我们都把属于垃圾、可回改垃圾、不可回改垃圾分开，就可以最大化废物利用，减少环境的负担了。第二点是减少食物浪费。如果我们每个人在吃饭前都预计一下自己的肚子能够容纳多少食物，再根据自己的需要进行购买，那么会减少了很多不必要的浪费。第三点，绿色出行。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尽量使用公共交通，例如地铁、公交车等，或是没有废气排放的。这么做，空气不知不觉就会变更新鲜了。还有一点小提示，当我们旅游时，应该只留下我们的脚印，不要乱丢垃圾，只带照片回去，不要破坏生产。要么顺从林中流传着一句古老的谚语，我们现在所拥有的不是从上一代人那里继承的，而是从下一代人那里暂借的。所以我觉得美好的环境应该是从我们每个人做起的。如果我们都当环境保护者，世界上将会有更多美丽的有山有水的地方。我想这也是在为人类的子孙后代造福了。我的演讲到此结束，谢谢大家。好，谢谢九号选手，现在请十号选手上台。十号，有十号吗？没有。十一号。一张照。Please remove it. Yeah. Let's take a photo together.好，谢谢我们的林冠宏林艺书，好，恭喜我们所有的得奖同学。好，接下来是我们的中学组 Middle School Ordinationality，
third place， 江秀贤。Second place， 余小桃。The first place， 陈大展。中学台湾及中国大陆籍组 Video School Native Speaker Group。第三名林怡静。第二名刘子涵。第一名吴浩。好，接下来我们请我们学校董事会的代表 Mr. Michael 李耀武李先生上台颁奖。谢谢我们的李耀武李董事，也恭喜所有中学组得奖的同学。接下来我们颁发高中组，高中外语组 High School Other Nationality Third Place 陈奕迅。Second place， 坎燕娜，坎燕娜。First place， 马嘉玉。台湾及中国大陆籍组 High School Native Speaker Group， 第三名吕希如。第二名余嘉周，周嘉瑜。
第一名魏雨柔。现在我们请林代表林秘书来帮我们颁奖。好，请一起合照一张，请往前一点。好，谢谢我们林冠宏林秘书，也恭喜高中组所有的得奖选手。好，在离开之前，得奖选手请你记得到外面的报名处签名，还有领取你的奖金。 Before leaving, all winners will have to go to registrar counter just outside of the hall to receive your awarding money.And remember, sign your names. 现在请所有的与会来宾到台前照相留念。Now we would like to invite all guests, teachers, students to come up to the stage to take a group photo. Okay, everyone, please come up to the stage. We're going to have a group photo. Teachers, yeah, everyone, teachers, parents, students,Okay, please come up to the stage and take a group photo. 请到台前来，大家一起照张相。Teachers, students, parents, and guests. Don't be shy, we want to see your face.
make sure you show your faces so everyone can see you. Are we okay? It's too wide? Too wide. Okay, can you squeeze a little bit? Or some students can come down to the stage. Okay, everyone on the stage is better. Do we want to do the funny one? Yeah. Okay, let me count. 1, 2, 3. 1, 2, 3. Yay! Okay, thank you everyone. Okay, 谢谢大家，今年的活动正式结束，明年再见。Thank you everyone. See you next school year.